令公不当归。大胆！你是何人？胆敢搅扰朝会？简教司空，镇东镇海军节度衙内都指挥使，天下兵马都元帅府长书记钱弘处。敢问大可汗陛下，四海苍苍，山野茫茫，何以为万民之主？你便是那吴越国的钱弘处。外臣自吴越至京师，一路北上，城郭破碎，人民涂炭。自入京师以来，更有原张义军节度使张彦泽纵兵大掠，上至宰府公卿，下至黎庶小民，俱受其毒。于开封衙内，凌破故军，虐杀主母，其禽兽之行，人神共愤。如此逆臣，大可汗欣然得以臣之，其圣主之所为。吴越小儿，猖狂到了顶点。朝堂之上，岂敢胡言乱语？忤逆圣主，败坏王纲。朕还未曾许你讲话。钱弘处，你是真的不怕死？难不成你是以为这吴越国离得远些，便不惧朕的军威吗？我吴越前世，上奉中原天子，下奉一军12州军民，不敢与残民虐主之贼共立朝堂。大可汗军威雄壮，能连州郡，能摧万军，却不能行人话，张忠树结人心。吴越武肃王不孝子孙钱弘处，宁身死国灭，不能奉无义之天子。哪里来的黄口小儿，敢在这胡言乱语？看我不撕了你的嘴！贵人，皇土如此，胡乱说话！不能放过！快让下人过礼！尽快退下长房！训斥几句，训斥几句也便是了。早该把你牵走了！贵人，要与皇子一战！贵人，保护陛下！休要拦我！是非一定是有的，千秋史册在上，江山梨树在下，此事万古不允。张太尉的伤不重吧？伤的未必有多重，人可丢大了呢。真是痛快！陛下，
臣等在恭候陛下裁断。内涵，今日之事，还请内涵与灵公从中转圜啊！大朝之日，当着天子公卿的面行此节衰，萧思公的胆子实在是太大了，怕是神仙来了也救不得。内涵，九郎今日之举，是想为汴梁官民着一奸恶。朝廷与我吴越有机密之恩，九郎与朝廷方有拔刃之意。今日之后，无论谁为中国之主，诸位令公依旧是中国之臣。可是现在都袖手旁观，岂不是天下的忠义之士寒心啊？水舅君息怒，不可说，不可说。娟娘，外见天寒，小心冻坏身子。回屋歇息吧。阿兄，不是说大朝只是走个过场吗？如今午时都过了，怎么还未曾回来？刘将军，宫里有消息传出来吗？自打北国皇帝进了城，城防和街面军铺已经被皮氏军控制起来了，咱们的人出不去。还是没有消息，宫里应该出什么事了。便是元正日大朝赐宴，现在这个时辰也该散席了。大郎，喝点热粥吧。有劳嫂子。灵公，今日该是不会称臣了吧？陛下，急吗？朕哪儿敢急？朕不过是急了10余日，并要了国乔的性命，到此朕急着要杀他一般。桑国乔是张彦泽杀的，与陛下无干。令公与国乔，若是觉得杜重威不妥，与朕直说便是，何苦如此？汴梁城数十万军民，说了整整10日。陛下，你听到了吗？原来如此。朕本无意要杀国乔。陛下也无意杀楚国夫人。朕明白了。张彦泽重伤，汴梁城内的南朝兵马总得有个安置。令公有何所见啊？陛下率貔貅100万，当不缺统兵之人。吴越，你说呢？陛下既然向冯令公垂询，或可使令公以太傅全东京内外兵马注视，
永康王所言，臣以为妥当。令公，如何？朝披四袄，专藏首。夜赴三秦帕路头，冬去宾须畔，春来草自生。陛下恕罪。太傅一任，小老子不敢奉诏。冯令公，让令公把话说完。若陛下允冯道一事，东京内外兵马，道或可勉力为之。令公但讲无妨。检校司空钱弘处，殿上无状，冒渎朝仪，当去其绝路，发诸南狱安置，使有司详论其罪。哈哈哈哈哈哈！陛下有诏，朕以道魁任庙堂之鸿谋，以法手听官府之小治。太尉冯道得披两朝，贤生远步，筹谋宏远，错置有度，可特授全东京内外兵马事，于如故，可。令公，与我吧。门下，府有功必赏，有罪必惩。检校司空镇海、镇东，两军节度衙内都指挥使、诸道兵马都元帅府长书记钱弘处为众藩镇，执司荣律，殿上无状，冒渎朝仪，无宫中之节，有违例之谦。赛月近身之意，何从辅治之诛？特事宽恩。辽从薄浅，以削除在身官爵、职事、差遣。下御史台狱，详论其罪，可。陛下，妙魔独运，锐剑万里，臣等奉诏。臣等奉诏。该下决断了，国事不可误。什么国事？今日之前，太原腋下二选其一，今日之后，便没得选了。九郎已经选了。使君、三郎君、末将将郭亚内请来了。下官郭荣见过使君。不必多礼。今日请衙内来，是有大事计议。大事？吴越国王、镇东、镇海两军节度使、诸道兵马都元帅钱公致意，河东节度使、北面行营都部署、北平郡王刘令公，请令公以中国统序、梨树苍生为念，早建大宝，以安天下民心。这儿啊，本是咱们台院的正堂，上官们平日问案的所在。台里的牢房啊，都是一般的湿冷阴暗。开封城里的小官人也催促得紧，一时呢也赶不及新造监房。哦，
这个院子里最着阳的房子，便是这间房堂。于是啊，便将司空移至此来歇息。多谢。九郎，九郎，九郎，嘿，他们还真将你送进来了。莫要哭，莫要哭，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真受不了你，坐个牢，每天这么多人送吃送喝，比做衙还要惬意。这本来就是衙，还是朝廷里1等1的大衙门，御史台，肃正朝纲，纠合百官。那滤镜门外肃正台，武皇时候是多少文武百官闻之色变的地方。好像有客来了。金贵兄，九郎兄，哈哈，自有天子诏谕以来，九郎君可谓是最嚣张的侵犯了。那君贵兄也住2天，嚣张嚣张。哈哈，大可不必。哎，去拿副碗筷。末将职分卑微，不得上殿。实在情形，只是听家父提及，张贼恶贯满盈，欲杀其者，何止九郎一人？仔细想来，那天在大殿之上，必定是乱作一团，伤人者绝非九郎一人。但那柄刀子，的确是九郎带上大殿，便由他背下了这个罪名。这还像点话？你父亲也是世家子弟，上过阵、见过血的，手下好歹也带着几千兵马，说出去也要称一声太尉了，却让一个南边来的小孩子当殿亮了刀子，怎么了？汴梁城里便是没有好汉子了吗？刘令公与太尉拒河东，麾下兵马何止1000万，却也未曾见得挥师南下救援京师。末将父子不才，却也在张贼的兵威之下，血淋淋厮杀了整整10日，阻叛军于宣阳门外。烧了张彦泽的粮仓，对吧？对。带着侍卫群军那帮废物出来，能在张彦泽手下走上10日，不落下风。你小子年纪虽小，
论起本领，倒是比你那无用的爹要强些。傻小子，你爹比你聪明，他这次是押对了宝。九郎君这番，可谓是替吴越前世押对了宝。死了这么多人，就为了一个宝局吗？天下如棋，天下如局。我等这辈活在这世道下，原也没有其他路可走。我一个平日里连文书都懒得看的小子，这天下事又与我何干？难道吴越不在这天下里？吴越国主是我家王兄，我虽挂了个衙内都指挥使的差事，不过是循吏而已。经国大事，从来不肯议闻。这汴梁城里谁做天子，与我这个闲散番子又有何干系？九郎是不愿向刘令公称臣。我刚不是说了吗？吴越国事我说了不算，便是称臣，也是我6哥7哥来称，轮不到我。令兄称臣，已由水丘使君代行了。那君贵兄此番来找我干嘛？吴越是吴越，九郎是九郎。天子逊位，迄今已有月余，而太原方面，刘令公迄今未敢称敌，九郎可知是为了什么？兵马不够，粮秣不足，契丹太强。哎呀，他爱称不称？刘令公迄今未敢称帝，是为得天下人心。那君贵兄跟我说说，如何才能得天下人心？水丘使君带令兄举吴越12州之地，10万余甲士向刘令公称臣，这声威不可谓不盛。然则据险，也抵不上九郎你的一句明白话。我？你还当你是原先的九郎吗？难不成住了1个月监牢，我便不是我了？你伤了张燕子，那又如何？九郎兄，你每日有这么多人给你送来桌上的这些饭食，这便是天下人心。你可知桑相公殉身开封府是为了什么？天下人心。桑相公殉身是为了让契丹主知晓，这个天下人心向背，是为了让契丹10几万大军知道，中原军民与杜重威、张彦泽这等残兵掠主之贼不共戴天。京师上下皆恨不得食其肉，寝其皮，可真敢当着契丹天子的面亮了刀呢？唯九郎一人耳。所以现在，你便是天下人心。经历了亡国之恶的赵匡胤，他深深的明白，像刘知远、郭威这般位于云端之上的权臣节帅，要权衡的利益就太多了。河东之外还有河北，京师之外
还有虎视眈眈的契丹大军。冯令公毕竟手上无兵，能做到如此地步，已是意外之喜。大王坐拥河东12州兵马钱粮，带甲10万。要是等到京师那边见了分晓再去摘果子，岂不为天下人所笑啊？文忠，敌情如何？永德见过太尉。太尉，这位是？这是步军司新任斥候衙刘金岳，也是某新收的零陵一孙。有北面的锦旗军情，要禀告大王。开门。耶律闼烈不在营中，禀令公，是。你由何而知？亲耳所闻。这小子扮作西奴，在灰水河大营中盘桓了月余。你会说西语？回禀太尉，末将出身边地，北面的番话自幼便说惯了。都会说哪些番话？党项8部的羌语、契丹话、西语、黑山族谱，都能说些。这等人物在步兵司做番子，却是大材小用了。他是林州杨洪信长子，抚州的佘三郎拿了去做女婿的，并非寻常贩子。耳听为虚，你是如何知晓真伪？末将亲眼所见，故而知道是真。你怎知来人便是上京来使？来者是萧思温本人，早先曾为使往来于林府之间，末将认得他。赏他个副都虞后。这等大功，那便是都虞也赏的呀。还不谢过大王恩典？末将谢过令公恩典。下去吧。大王，大事可成了。这南边张彦泽重伤，北边走了耶律闼烈，这不是气运，那什么是气运？萧思温亲来回水河宣走闼烈，是上京城出了大事。能一道文书将闼烈这种重臣大将宣走的，举藩契丹国中也不过2人而已。一个如今在南面京师徘徊犹豫，那便只剩一个。契丹太后庶律使，宣往京城，派个人去。是官人信，向契丹主称臣。太后把云州的闼烈调回上京，这是在提醒陛下，该北归了。南朝大事已定，臣请陛下回师。汴梁这边总该留一个能做主的人。陛下若不欲立杜某，太原刘知远便是不二人选。臣请陛下速做决断，以安内外一聚。便是恩上金花银枕，也得选个想睡觉的。太原那边到如今连道成臣的表彰都未曾送达，急吼吼的宣立刘氏，倒仿佛国朝的天子名位一文不值，求着他做一般。陛下与我朝的颜面何存？你陛下。太原使节河东节度知使王俊奉北平王刘令公亲命入京，向陛下奉表称臣，在明德门外候召。